来，新玩具 NA 的飞毛腿也是最近刚刚出货的这款小车，拆出来包装车型啊，看起来也是非常迷你的。拉一下尺寸，车型的长度在6.7公分左右，理论上也是一个标准的风火轮小车的尺寸。对比一下动画片里边的样子，元素还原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尤其车型的整个轮廓尺寸、轮子的大小、前方的车灯，包括车窗侧面这里的2条车尾灯也有刻画出来，只不过这一块是需要变形成手臂的部分的，颜色上边可能和动画里边就有所区分了。配件除了一把小枪之外，还有 Spike 的这条手臂，此外还会带一个做成了西格玛向量钥匙的把玩神器。哎，这个在拆一些缝隙啦，拆一些轴啦，能起到很好的一个撬动的工具作用啊。这个做的很不错，哎，而且造型来说也很棒嘛，拴在这里当一个小挂件了什么的也不错。而且看车身上面，虽然说合缝线比较多，但是对的都是特别整齐的。底盘这里变形到位，刚刚好，有一点点距离，不会磨到地。从下方这里看也算是整整齐齐。它把脑袋一切二，跟这样平铺在下方，哇！可以说这款的变形设计也是属于在米粒上雕花的级别啊，在毫米级的一个算计过程中。那么我们来变形看一下吧。首先第一步，尾翼这里有一个燕尾锁，拆的时候先拆这边，打开这个缝隙之后，顺着根部的转轴，我们往外撇一下，90度挪过来，腾出来空间。后边这一块银色的引擎。整个的拉开根部双关节，先把它翘起来，腾开空间。接着整个的后半个往后拉，拆开中间这里连接的卡，然后双关节折一下，我们把它翘起来。翻到底盘来，2条手臂中间有连接的插扣打松，然后顺着根部这里的双关节翻转180度卷过去，把轮子卷到上方。哇，后半个也算是那种大开大合的级别了。接着小臂的部分，背后这里有一个小板子，贴过来，再把这一块手腕旋转90度，手肘90度折平。哎，这个时候拳头旋转个180度，拧到正确的角度上。哇，好极限的尺寸呢！为什么你得留点指甲呢？其实也是懒，人家给你带了把玩神器了。好，2条胳膊我们现在都解放出来，接着把这一块的尾翼90度贴下来，哎，再往里折，填到了中间的这个孔洞里。哇，好极限呐！把这一块全部填满，哎，这个时候后半个咱们不去管它，来变车头的位置，顺着这个地方。左右打开，拉伸出来，它这里是2段的延展。先把车头这一块的卡扣打开，顺着大腿根儿折过来，这是一段，然后车门和外侧这里又是一段延展，双层的，边缘这一侧打开，腾出来空间。接着我们再把这一块的车头车灯的位置啊。先往下压一下，它里边有一个滑道，往下压，再往上折90度，归过来。现在开始收小腿，双关节往下捅到底，侧面的这个夹角压进去，上边的这个侧面的车窗，哎，用了一个里外面的翻转，里边是带有小腿黑色条纹的刻画，外侧这里呢是车窗的那个位置。哇，NA 的设计师啊！接着里边的一个双段关节，我们再拉伸延展过来，后边的盖子扣上，哎，腿部就可以扭下来了。哇，这条腿啊，里外面的运用 ，Z 字折叠的大开大合，包裹的还不错吧？也就是脚踝这里有一点点孔洞的缝隙啊，但是作为一个小比例的玩具来说，其实问题不算太大，能运用到这个里外面。非常巧的一种想法。另外的一侧我们再来看一下，顺着里边来看吧，它这里有一个滑槽啊，先往下扣一点点，哎，再往上折，你这脚踝就好过来了。接着这里边的这个小夹角压下去，
然后记得外侧这里的盖子先打开，双关节往下压，再把这个面儿翻成小腿，哎，这块扣过来，双关节给它钉上去，大腿转下来。只能说这2条腿的设计太牛了呀！但是呢，也有一个不好的地方，小腿的这一块其实锁位感不是很明显。是能定住的，但是目前来看的话，也只是轴的紧实程度能把它卡在这里。如果说玩的时间长了的话，我担心这一块紧实的程度就不如新的这么好了。腿部和胳膊都变形完成，我们来组合腰部这一块。注意看它根部这里有多段的连接关节，我们把这3段转轴往后搓，搓进去，哎，挪过来，然后银色这一块立起来，前方的肚兜转上去，整个的盖子翻下来。注意这一块中间折回来的时候，脸对着的地方有一个十字的银色零件，我们把它翻出来，再把天灵盖盖上，脑袋旋转180度。好，顺着这一条卡过去，然后跟这一块的拼合扣上。吼吼，又给你填了起来。哦，最后再把2条手臂转到正确的角度上。还没有完，前裙甲抠下来，翻平，后裙甲2个左右对合夹住。那么好 ，NA 的这款小比例飞毛腿我们就搞定了。哇，就这么一点点，太极限了。而且刚才我们也看到了，这么点的一个玩具，在变形设计上边还是挺复杂的，但是呢，把玩的过程中又会觉得非常的巧妙。在这么点级别的玩具上做大开大合的设计，这个是让我没想到的。来对比一下这款的人形效果，可以说这次的飞毛腿人形做的是要比前几个小车做的身材比例更好看的，这会做出来这种纤瘦的大长腿的身形。之前的千斤顶其实变完了，还有点那种矮胖的感觉，而这次飞毛腿的身形首先修得非常的漂亮，和动画片里边对比一下，这个元素做的也是很到位的，身上的一些涂装细节面儿。而且甲胸的这个设计也把车顶这一块挡风玻璃车窗的这个大小不一的这种质量转换技术很聪明的解决了。侧面来对比，人形的中轴线取的是非常不错的，头、胳膊、身体以及腿都在一条垂直的线上边。背包的涂装元素跟动画片里边是差不多的，但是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会要比动画片里边厚出来一个边儿。毕竟这里边有很多的结构嘛。背后来看，颜色就没有处理的那么明确了，这一块没有了黑色的条以及黄色的盖子，也是因为变形结构的不同嘛。来看细节，头雕做的很漂亮，在这么点的一个尺寸上边，面部的刻画、分色的处理都是挺不错的。360度的旋转没有问题，因为涉及到一个变形的细节，这一块有一个转轴，不过开口的球碗也能把头抬到挺高。肩部360度旋转，这一块不是球形关节，是一个轴。肩膀这里独立可以打开，哎，这个时候再侧抬就能举到很高的幅度了。二头肌可以旋转，胳膊肘这里是双关节，曲臂的范围也是很大的。小比例动手，左右旋转360度没问题，也是因为变形的需要啊，手腕这里还可以向上翻一点点。腰部360度旋转。并且还设计了独立的弯腰关节，竟然能跟这样对着叠起来。胯部的关节这回做的是一个球形，所以前后左右来回活动的范围都挺大的。但毕竟是球形关节，肯定是不如轴了。大腿根部左右能旋转，膝盖这里一段关节折到90度没有问题。左右接地这里是靠脚尖来进行的，后方这里因为涉及到变形结构是不能动的。也是因为变形需要，脚尖可以前后的活动。NA 的这款飞毛腿可以说是在小比例的小车上边又玩出了一个新的设计花活，整体的变形难度其实还挺高的，相对来说步骤会比之前的小车都多一些。但这种大开大合的设计又感觉特别的过瘾，能在一款小玩具上边还原出来动画片里边那些不合理的颜色分布以及质量转换技术，最终能把人形和车型都兼顾得很到位。
位在这么点的一个尺寸上边也是非常厉害的。所以 NA 设计师的魔法还在继续。那么大家觉得这一款飞毛腿做的如何呢？欢迎在评论和弹幕留下你的观点。这期咱们就玩到这儿吧。